眼前这只框框砸门想要引起对面冰华注意，就是生活在沈阳森林动物里的普普。普普的心眼子可多了，坐在那敲了会，就把头伸过去看看冰华过来了没有。发现冰华没有过来，普普有在那使劲的敲。普普可聪明了，知道用手敲门手会痛，他就找来一个大木锤在那敲门。还有一次，普普看着冰华被收回去加餐了，等了半天饲养员没让他回去，普普就以为饲养员把他给忘了，着急的在那敲门。饲养员让他别敲门，去按一旁的门铃。普普真的停止敲门，乖乖的去按门铃。作为银行家里的大少爷，普普是一点也不爱上班，下班敲门都被他给敲成了上门催债的既视感。不等门打开，普普立刻就从下面那条缝钻进去，游客是想多看他一眼都不行。那妖娆的进门动作真是太可爱了。除了敲门厉害，普普会的技能可多了。饲养员从外面路过，照了会镜子，普普看到后也学着饲养员的样子，在玻璃前照镜子。装了水的桶，普普是撅着屁股使劲转。饲养员把他院子里的树给包了起来，爬不上去。普普不知道从哪找来一根树枝，放在树下，踩着就上去了。这动作一气呵成，行云流水。